大家好，这里是兔兔与鸡鸡的工程世界频道。我用 GPT-4 跟 Whisper API 写了一个影片播放器，这个播放器可以自动生成字幕，也提供字幕翻译的功能。GPT-4 帮我设计播放器界面跟功能 ，Whisper API 帮我生成字幕 ，ChatGPT API 帮我翻译字幕。首先，来请 GPT-4 帮我用 Python 写一个影片播放器，然后可以输入字幕并在影片上显示字幕。OK，GPT-4 开始写 code 了。话说 GPT-4 的回复真的比 ChatGPT 慢很多。没关系，我等等。让我们把 code 复制到 Sublime Text 上，然后跑看看会怎么样。有 error 了，直接把 error code 复制来去问 GPT-4。看来是因为 VLC 安装的问题，依照 GPT-4 的指示做修正。error 修完来跑看看，哇哦，出现了小框框，让我来开个影片看看。影片可以正常播放，那我来 load 看看字幕档，看能不能显示字幕。哎，字幕怎么没有显示？来去问 GPT-4 大神。照着 GPT-4 给的程式码直接进行修改。接着我们跑程式，并开启影片跟 load 字幕看看。看来字幕还是没办法显示，请 GPT-4 换个方式，移除开启字幕按钮，并在开启影片的时候预设显示字幕。一样把程式码复制到 Sublime 上面，来开启影片看看字幕是不是会显示。水哦，字幕出现了。接着来请 GPT-4 帮我加入时间轴，可以调整影片时间。OK， 时间轴看来可以运作了。接着我们来加入暂停键跟重新播放键。竟然出现 network 错误，不过没关系，看起来暂停键跟重新开始键的程式码都生成了。出现暂停键跟重新开始键了，让我们试试看是不是正常运作。太棒了，看起来都可以正常运作。因为出现 network 错误无法再输入问题，我们把全部的程式码复制，然后在新的对话窗贴上后，再询问问题。播放影片的时候会跳出新视窗，问问看能不能将播放视窗跟控制面板整合在一起。是整合在一起了，但为啥影片会在那个位置？又出现 network 错误了，一样复制全部的程式码，并开启新的聊天室询问影片整合位置的问题。看起来影片的位置正常了，但有点太小了，调整一下原始视窗的大小。可以了，影片播放器的基本功能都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来加入 YouTube 影片的播放功能。OK， 输入 YouTube 影片就可以播放的功能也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来加入一些功能 ，YouTube 影片载入进度条，自动载入字幕，然后先加入翻译的按钮跟选单。翻译按钮跟 YouTube 进度条都好了，再来就是加入 ChatGPT API 的翻译。翻译的部分是串接 ChatGPT 的 API 进行翻译，这边大概说明一下我的做法。主要把 SRT 字幕档中的文字部分透过 ChatGPT 翻译，并没有直接把一整段 SRT 格式的字幕丢到 ChatGPT 翻成 SRT 回来。因为 ChatGPT 有 token 数量的问题，所以有时候回来的 SRT 并不完整，只翻译文字部分相对精准。但这样花费的时间也会相对比较长。8分钟的影片翻译大概需要3分钟左右，时间长了一些。不过因为 ChatGPT 的翻译比 Google 跟 YouTube 的自动翻译好多了，这个等待时间我愿意。接下来我们来使用 Whisper API 帮我们自动生成字幕 SRT 档。Whisper API 是 OpenAI 的一个服务之一，其实在 API 出来之前，Whisper 就是一个开源的模型了，不过可能是受限于 GPU 硬体的关系，所以很少人在使用。
我这边也有比较过一些语音辨识的服务 ，Whisper 的表现确实比其他的服务都还要好。OK， 自动生成字幕也完成了。那我们来看看最后的成果吧。这是最后的程式画面。首先我们来开启影片，这边用我第一部影片做示范。播放看起来都没问题。我故意把字幕删除了。接下来按下 Create Subtitle 来自动生成字幕。这边需要等一下，大概需要15秒左右。OK， 自动生成的字幕产生也显示在影片上了。看起来还是有一些误差，主要好像都还是在英文的部分。接着我们来翻译成日文看看。翻译的部分会比较久一点，让我们等一下。OK， 成功翻译成日文了，但我看不懂。最后来讲一下感想。我之所以制作这个自动翻译跟自动上字幕的影片播放器，主要是因为我想看一些英文访谈的节目，很多都没有上字幕，都是使用 YouTube 的自动字幕，打开那些反而越看越不懂。YouTube 自动翻译更是让人晕眩。有这个播放器还可以让我在做影片的时候快速生成字幕档，再进行小幅度修改。像这部影片的字幕就是这样来的。虽然 OpenAI API 要钱，我在开发这个程式翻译跟生成超过1小时的影片也才花费0.42美金左右。接下来说一下 GPT-4 的写程式能力。GPT-4 写的程式确实比 GPT 3.5 好太多了。我有尝试使用 GPT 3.5 来写这个影片播放器，但出来的程式都不能使用，而且一堆 bug。使用 GPT-4 之后就畅行无阻了。程式之后会开放下载让大家使用，我还需要一些时间把程式打包。我用这些 AIGC 的服务跟工具达到了我平时生活上的需求。接着，我也会持续的利用这些工具来做有趣的事情。有兴趣的可以按赞追踪，开启小铃铛，也可以来我部落格看更多关于 AIGC 的文章哦。谢谢各位。